蒸羊羔，蒸熊掌，蒸鹿尾，烧花鸭，烧雏鸡，烧子鹅，卤猪，卤鸭，酱鸡腊肉，松花小肚，晾肉香肠，什锦素盘，熏鸡，白肚，清蒸八宝猪，江米酿鸭子，花野鸡，灌鹌鹑，卤什锦，卤子鹅，山鸡，兔脯，菜蟒，银鱼，清蒸哈尔是马。这是我们基本功。嘿，行，不能忘，那是算坚持下来了。哎、地理图这辈子不能忘，不论到什么时候、什么时间、多少岁数。张嘴就来，是吗？哎，清河、沙河、昌平县、南口、青龙桥、康庄子、怀来县、沙城、保安、下火源，不能忘，不能忘。您这不叫忘，您这叫歇一站。不能忘。行了，赶快吧。张嘴，哎，大姐去哪儿？大姐，大姐生气了。我不背了，大姐。大姐，坐那排的啊、上厕所回来了啊，好嘞，上厕所成功了吗？废话、有这么问的？可以、反正说比较有难度，是的。再有就是学，还学，什么嘴型这是？说相声不是都爱说学吗？没有，我们都说学，上学校。上学校，哎，上学校，哎，学的东西很多。您说说，包罗万象，是天上飞、地上跑的、水里游、草坑里蹦的，都归我们学。哎，各地方方言，您怎么样啊？我凑合吧。天上飞的能学吗？天上飞的看飞什么了？天上飞的给我们学一个擦屁股纸。那玩意儿满天飞的，刮大风刮起来了。露天厕所啊，学不了，学不了，太脏了。你看这叫诈骗，各位。不，你等会儿，我怎么就诈骗了呢？地上跑的什么呀？土豆能学吗？土豆有自己跑的吗？我踢他呀。哦，那我躺着让你踹我一顿不就完了吗？哎，这都学不了。报仇吗？这不学个歌曲、戏曲、小曲、小调，哎，这我们能行。哎，会学唱。哎，再就是逗，逗在其中。是，只要您各位乐了，就说明我们逗成功了。哦，逗哏嘛。最有难度的就是唱。您说说，刚才说小曲小调，那不是唱吗？是。No。哟，还会英文了。嗯，那不是唱，各位。那是学。那是学。嗯、真正我们本门的功课。相声本门。太平歌词。哎，和莲花落。一共四门啊。嗯。四门是100块钱的话，如果你不会太平歌词，嗯，发工资的时候只给你70多块钱。您听我的，这四门你先别学了，学学数学吧。我学数学。100块钱的账没算清楚啊。是不是70多？75啊。哎，对了、你看没少拿75，你看没少领75。合着我这认账头。您太平歌词就不会。这相声本门的都得会。我唱太平歌词唱的是最好的。啊，确实是，网上有您这个录音。嗯、网上有您的视频。除了张云雷。我唱的最好，知道吗？那是啊，行，除了我师傅，好吧，除了这俩，我唱的最好。啊，不怂啊！好，那对了，我的专场，对了，我唱的最好。这流氓啊，都是惯出来的，知道吗？有的人根本都学都没有学过。不是，有的人没有谁呀、点名道姓。点名道姓。对。我不敢。别怂。哎，行。就是你。怎么了？打上台就冲着我来，我知道。啊、对了，就领75。您我们就领100。你等会儿，有点。嘿。干嘛呢？沉迷100了是怎么着？哎。咱打小学相声都学过，对呀、各有所长。哎，对了，明白吗？哎，这不能说不会呀、你师傅谁呀、我师傅石富宽呀。那么难以启齿吗？我师傅有什么难以启齿的？我问他师傅谁，我师傅是石富宽。那么害羞干什么？谁害我？是我师傅。石富宽也很厉害。对，我师傅不惹事儿，最起码。石富宽也很厉害。我师傅多乖呀。我师傅不乖吗？你是不是这辈子就没有乖过？我师父在我师娘眼里是最乖的，怎么了？好家伙！哎呀，
是，2020希望更好。他都没有学过太平歌词。谁没学过？首先，唱太平歌词需要专门的乐器啊。对，叫什么？玉子板儿。可以，算你答上来了。什么叫算我答上来了？有吗？我带上吗？你等会儿，我也不唱，我拿它干嘛？猴神呢？完咧，完咧，完咧，还完咧还？您怎么您带着玉子板呢？那当然了。那锣怎么不带着？多缺德这人！他吃的不是个好饼，这是。当当，怎么样？哦，嘿，一块儿，唱起来特别好听。您等会儿，哎哎，看，孝子勒砖的是怎么着？就一块儿，啊，两块儿，啊，两块儿。您知道不知道到底？两块儿，哎，瞧我这迷茫啊。对了，两块儿，两块儿，哎，还有一块儿，哎，拿出来，噔，嘿、哎、嘿，来。没错的话还是那块儿吧。你蒙啥小子呢你？你把这块搁桌子上掏一块出来，把迎面骨掏出来算你能耐，我告诉你。啊？哟！您这，衣服做肥了吧？愣这么顺过去了，好戏法的位置，没有啊，哎，得两块，对六，嗯，呵，老爷挽袖子还打起来还得响，废话，掉地上得响，真是的。哎，为什么叫玉子知道吗？您说说，玉一般都写那个美玉的玉，哦，玉竹，三横一竖一个点儿，哎，一般都写这个玉，其实不是这个玉，那应该是，应该是那个玉。哪个玉？您说说我听听。那字儿您会写吗？今天冬天遇见的遇，不是不是也不是。等会儿我想想，哎，知道了。您说最早啊，相声演员去宫里头唱这个太平歌词，那会儿没有玉子，知道吗？没有什么乐器，怎么办呢？嗯，拿手拍。要不就拿扇子呀，哎，一板一眼，是或者拿扇子敲桌子，对，就这样唱。过去那个慈禧太后一瞧，这不行啊，多、哦、多单一啊。有慈禧，哎，上那个院里头，嗯，给他弄俩小竹片、哦、太监就外头拿菜刀，打打打砍竹片，然后磨好了，送过来了。你看这个行吗？太后说，哎，这个我御赐给你，以后就敲这个，哦、御赐的御。哦，对不对？啊，对对对，怎么写啊？您告诉告诉我偏旁是什么？双立人一个这个。双立人那是刀，那是。真行，不懂没有文化。行行行行，就御赐的，行了。来来来，我听听您，您来来来来，嘿，嘿嘿，来，你看倒霉模样，来来嘿来。废话，你要听话，我至于这样吗？哎呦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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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呦！好。这手康复的还行，这练了几年这？这手也会，啊，那手不刚康复吗？8年，行吗？那手，哎呦，那有没有这手好？哎，对，那手该告油了，你知道吗？哦，你来一段啊，来一段听听。你看，瞧这模样，这做派。昨日里阴天渭水寒。出了水的好半悬空落下了鱼影子，民吃收灵那阴天棒肉疼，全会人一广相争，好做派。嗯，打南边来了有一位渔翁，是来到了岸边，他倒说欢喜欢喜真欢喜，歌蹦儿就起哦，渔影子欢起烟，
有鱼影落下了。好了啊，太尴尬，太尴尬啊！你也是怕忘了、啊？我以为啊会找到共鸣，没想到太尴尬啊！鹬蚌相争这都会，鹬蚌相争这是最基本的啊！哎，刚学的时候都学这一段，对，最基本特别小一个小段。哎呦，特别小一小段，鹬蚌相争、嗯。这样，孙老师怎么样？今天当着这个广州体育馆二号馆的朋友怎么样啊？真细致啊！活得真细致，我跟你说。二号馆朋友的面啊，现场得有四五万观众。这样，你等，您那数学是不灵，四五千，不止四五千吧？四五千。啊，4-5千的朋友啊、嗯，我唱一段，我让您猜是哪段，好吗？名字，行了，没问题啊。你要能猜上来，怎么样？我从我兜里掏出100块钱给你。你说这玩意儿不容易啊，见他花钱。行，那就我说知道你给我100块钱啊，啊，好吗？行，好，行，老有这帕金森，哎呀，这，哎，真脆，真好听，哎，有了，这么快，杭州。美景盖世无双，哎，西湖岸奇花异草。哎，那夏上荷花映满了池塘，秋观明月如同碧玺。行了，哎，白蛇传，瑞雪，行了，月老人。刘老师，《白蛇传》100块。对了，这是一段传统的节目，《白蛇传》啊。你先给钱、这个故事，你先给钱，大家都知道。掏钱，掏钱。完了，怎么你什么心理账是怎么着？但没拿着大后台给你钱。那你欠我100块钱啊，说清楚了。行，拜。白蛇传这是一段传统的剧目、啊、大家伙都知道这一段啊。你看我一唱大家都跟着唱，说明什么呀？什么呀？给你一个面子，大家知道你肯定知道，知道吗？因为你是个演员，你不可能不知道，是不是？给你一个面子啊。哦，怕我不知道丢人。行，谢谢您。第二段你就不知道了。我这100块钱欠我100块钱。第二段你就不知道了，对不对？你先把100块钱账结了，不是？是不是第二段你就不知道了？不，你花钱了吗？我就不知道。让我说不知道啊，你唱我不知道啊。汉高祖有道坐江山，有军政权两万民，臣戏言万民安。有一位三七新王名叫韩信，他灭霸了。哎，要走啊，回来、哎、我不光是要走，我都想死，知道吗？废话，你是该死了。我的粉丝都怎么了？对，你的粉丝正义了，怎么了？你们去学一学好吗？我看人家在台上唱的粉丝，你等会儿，人家学什么呀？人家会，人花这钱听你啊？要不要脸呢？这手这么大岁数会抓挠了，你看，瞧瞧你是康复了，我告诉你，就感觉自己非常的过气，你知道吗？您呀、啊，您不光过气，您欠200了。好嘞，对，听这个啊，哎，听这个，宋老师，我没想到您这花钱请我听这个，我又给了你一回面子啊。哦，谢谢你，韩信算卦都知道、哎、是吧？哎呦，好嘞，谢谢你。石崇豪富范丹穷，太公卖甘罗运造太公卖面，太公卖面，祖爷太什么？你疯了？哎呦，我天，我别死在今年呀、啊、我！哎呦我的天，你怎么了你、啊？干什么？
我这太空妹妹我知道，很久没唱了，很久没唱了。我这不是拦着你，怕你后边忘了。唱一回，你知道唱一回，你知道嫌你呀、啊？这是哪？这是广州。我没想嫌我，我就想挣钱。300。想挣钱想疯了吧你？那是不是？臭不要脸！第75强吧你。拿钱。给你两回面子了，不能给我一个面子吗？上台说的好，都合作10年了，为了300块钱。台上跟我急，跟我急还。我大声说一句话了吗？你跟让狗咬过似的。你狂犬病犯了？啊？用你提醒。你让什么300300的？没见过钱吗？是吗？谁像没见过钱的？后边的就别嚷嚷了，后边的就别让，自己票价多少钱不知道吗？这都什么人呢？也是，后边有300就做头喽了。嗯，您得这么着，月亮，嚷嚷什么？我根本都听不见，我都。月亮，哎，你先歇会儿。歇会儿，我是不是惹事儿了？哎，这么着，哎，我错了啊，得鼓起，嗯，哎，那个这么着，怂了，哎，错了，哎，后边的也有钱，后边的。也很贵啊！哎，这么着，省得台上能看，你再唱一个，咱赌500，怎么样？万一我不会呢？你还挣200？哎，怎么样？好，怎么样？我就说不会就完了啊！对，好，行。当初是你要分开，分开就分开，现在又要用真爱把我哄回来。爱情不是你想买，想买就能买，让我睁开，让我明白，放手你的。500，来，你等会儿，等会儿，抢劫，你瞧了吧？呀，你骂谁呢？还挺敏捷。废话，你逗我？我告诉我倒你身上你起不来，我告诉你。真行你！什么时候学会的？还挺敏捷。你甭废话，这是太平歌词吗？骗钱呢？这玩意儿值500吗？太平歌词，我说配合好了，这胡唱。左手跟我一起画个龙，右手一起。您来太平歌词行吗？一想到你我就。什么玩意儿？我喝，怎么了你？跟我一起学猫叫。我是谁的猫叫的？那不你死你吧！这学猫叫的，哎，怎么唱太平歌词？你来一个值500的，花这么些钱听你这玩意儿，你要不要脸你？不知道自己不红了？行，我再给你唱一段、啊。什么玩意儿？什么鬼？戳我肺管子！哎呦呵，你肺管子长得够靠账的你！我还戳你肺管子。我一肠子掏出来的，我还给你。行，你戳我，戳你还，戳我还扁你呢，我还，戳我的痛处。哎呦呵，你哪儿不痛？告诉我，不红就是我的痛处，知道吗？听这个啊，真行！你唱一值500的，你看。那庄公闲游出趟，劝人方800，劝人方。加前面300-800，来，大姐，
难为我今儿够了，我回北京了吧。哦，800块钱就能回北京了？那废话，平时就75啊。这10天还拐弯呢。来吧，掏钱吧。哎呀，800，这样不要脸的人我是第一次啊。什么劝人方？什么劝人方？庄公闲游多了，非得劝人方吗？庄公闲游，出党成妻啊。那是传统的，我跟他们不一样啊。你有什么不一样？你就这词儿，你能你听？咱别为这点钱，咱矫情行吗？我这个好听极了，好听极了，我一会儿急了，我告诉你。庄公闲游，出党成妻。500，拿钱，拿钱。出趟城，南北角。哎，跟你那一样吗？你那是出城西，我们这是出趟城南北角。南北角，南北能有角？那不是无限就平行了吗？跟你那不一样。瞧见了，他人骑马我骑驴，500，来。他人骑马，骑马我骑着猪，跟你一样吗？哎哎哎哎，你骑驴，我们骑猪，怎么了？这都是人话吗？那人有骑猪的吗？要不骑马、骑牛、骑骆驼，有骑猪的吗？不胡唱吗？我骑猪，你急什么？你急什么？怎么了？我是不是不冷静了？我就说你的词儿不对，你给我掰扯这个吧，你给我拿钱，我愿意骑什么骑什么，管着吗？不是，您这不，你没听过，听着就完了。瞧见了他人骑马，我骑着猪。行，往下站，往下站，我听，往下。回头看见一个推小车的汉，比上不足，比下有余，5块钱。扭回头看见一个老太太呀，一样吗？老太太呀是什么东西？老太太后面跟着一个老大爷，跟那一样吗？老太太后面跟着一老大爷啊？哦，跟我那是不一样。其实他们两个人不是两口子。废话，走马路就两口子呀？你听着就完了。哎呀，好，您唱。这是个大段啊！您来，您来，您来，您来。我瞧怎么值500、啊、这段。老太太说。说什么？大哥，我问你，大石烂怎么走？北京大石烂。呦，说犯就犯。大哥，我问你呢。哦。大哥，你说话呀。说话呀。老大爷说。说什么呀？我不做大哥好多年。我不爱冰冷的窗沿，时光不能倒退，人生不能后悔，我爱你到明天。明儿都不认账了。老太太说。说什么呀？臭流氓。嘿，你看有什么话你说就好了，你唱什么？是您其实也能说，其实哼，您没必要唱。老爷子就走了。老太太一扭头看见了我，哎，听着听咱这手甩腔，看见了我。哦，第一人称的。哎啊，我、哦、老太太说。说什么？兄弟。兄弟。老太太管你叫兄弟。你怎么气这猪？你瞧瞧，是人就得问这事儿。唱唱。你是不是跟猪有点什么关系啊？10年了。行啊啊，可以可以可以，略胜一筹啊。彼此彼此。哦，哎，行，这花500我都乐意。哦。哎，可以可以啊，往下往下，来来，我听听那大段啊。你怎么气这猪？又来了，你看。我说。说什么？你管得着吗？这句肯定是跟我说的。我愿意气什么气什么。好调。猪不限号。不限号是不限好。不限号。哦，限号啊，不就是猪限号。
老太太说，那说什么？好吧，真随和。那么说，红绿灯怎么办？呵，真难听这句。我说，啊，您就说，就别唱了，说吧。那就闯呗。闯红绿灯啊，骑着猪好。那警察拦着你怎么办？啊，警怎么办？我说，说什么？让猪拱他。耶，好，哎呀。老太太说，真合理，听着啊。老太太说，老太太就没词了，你都把我逗笑了。好好好，老太太说，说什么？好吧，老太太就是随和。那我问你，呵，好调。大石烂怎么走？啊，怎么去？我说，说什么？打车。好，这一语至此啊，或者网上约车啊，行行行行行，很快的啊，行行行行行，你要不就说吧，别唱了。老太太说，板子累了，谢谢呀哈。老太太打了一辆出租车啊，出租车，他就问那个司机，司机啊，大石烂怎么走？司机说什么？司机说啊，上车。废话，打车问道。不多时，腾云驾雾来得那么快。哎，这句像太平歌词了。你看腾云驾雾来得多么快，这句像了，有点太平歌词那意思了啊。吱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刹车。呀呵，吱，就来到了大石烂。哦，刹着大石烂了。大烂里头有一个广德楼。那咱德云社的园子。相声院子。嗯。那一天正好我在那儿演。哦，还有你。哎，老太太坐在了某一个位置，不多时我就上来了。哦，有你的节目。老太太说啊，哎，这不是那个骑猪那个小伙子吗？哈，好家伙，没猪还不认识你了。高手。好好好，怎么样，打平来。好，承让承让啊。好好好，老太太说，你怎么在这儿？爱在哪儿在哪儿。我说，你管得着吗？没一句人话。老太太说，嗯，你把猪停哪儿了？停哪儿了？这猪都僵了，是怎么了？哎呀，我说你还有脸说呢？随便停。那就是跑了。我们后边有一个圈。对，咱后台有一猪圈，你瞧了吗？你闭嘴吧，行吗？我后台有猪圈。我不知道。你怎么知道？我不知道。没了，这玩意儿唱，我听听，玩意儿唱，来。我自己都出一身汗。老太太听相声，哈哈笑，是喝了口水，怎么样？尿了泡尿。这尿着当地儿了。老太太尿在裤子上面了。好，上岁数了。老太太说，说什么呀？晚了。尿湿了可不完了吗？这回可晚了，晚了，完了。结束的是不是有点突然？老太太尿完裤子就湿了，坐那儿就完了。完了，传统剧目。哦，传统剧目。哎哎，那请请岳老师说实话啊。您这段传统的太平歌词没听过？没听过吧？哎，让我觉得有点惊艳了，是不是？词儿写得好，这人物关系也清楚。这正好，正好，正好。人物关系是你清楚？这呀，我没想到，说是吧？就这么好的太平歌词、啊、不过瘾，您再来一遍啊？您再来一遍，我给您500，行吗？豁出去了，一模一样啊，一模一样。哎，第二天老太太。第二天，你等会儿。晒干了裤子。没有，老太太湿一宿还得，啊，就头一天的事儿，头一天。别急，别急啊，别急。能不急吗？我吃这亏吃的我。庄公闲游出趟城。
对，南北角恰见了他人骑马，我骑着猪，对吧？扭回头看见一个小哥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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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是小哥哥，跟一个小姐姐，不是小哥哥，老太太，老太太，怎么了？跟刚才不一样了？不一样，不一样就对了。怎么对了？这玩意儿就一次性的，这骗人的。下面请您欣赏《笑傲江湖》，表演者郭德纲、于谦。哟，谢谢谢谢啊，行了行了，快回去吧，座儿丢了一会儿啊，快回去吧。还有啊，我于老师您的快递来了，哎呦，这边是我的啊，哎呦，哎哎哎哎哎，可了不得，不要了，拿不了了。每回演出啊就跟进货似的啊，热情嘛。这个还有没有？啊，行了，您都让人回去了，嗯，回去回去拿去了啊啊！这都跟哪儿拎的？这都是啊。有张云雷的粉丝就爱喊姐夫啊，是啊，嗯，我听见了。于老师的粉丝喊祖宗，对，没有。今天于老师粉丝没来，没来，你看。太下本了，这今天是个好日子。嗯嗯，正月十五，哎，也是我们开箱，对，吃月饼。嗯，吃月饼，吃什么？吃元宵，吃元宵，元宵节嘛，元宵节。对，今儿在家还说吃什么馅儿的呢？啊，想不起来吃什么馅儿的，不知道。黑芝麻的，红果的，奶油的，巧克力的。哦，突然间想起于老师了。嗯，有没有猪头肉馅儿的？对，嗨。看我想起猪头肉来了，谢谢各位的鼓励和支持。是，刚才是张鹤伦、郎鹤炎小哥俩，让他们俩休息休息。嗯，换上我们老哥俩来了。对了，为什么要说相声？嗯，快乐啊，都快乐。您各位也快乐，嗯，我们也快乐。我们喜欢干这个。人生苦短，嗯，就这一辈子最难得的，就是开心快乐，图的就是这么个乐。我看什么都开心，是吗？啊，想尽一切办法让自己快乐，那就对了。早晨一出来，一出家门，嗯，车在门口停着了，哦，就瞧着孩子淘气，拿个大铁钉子在车上画，哟，这个我绝不拦着他。您这事儿都不拦着呀？划车，就要是别人就得吓唬孩子啊，这得管啊。我不会的，哦。童年的这种涂鸦是很快乐的。哦，您管这叫涂鸦呀？嗯。哦，等他长大之后，他会想，嗯，我小的时候有一次拿大钉子滑车，是大人都没说我，哦，很快乐，高兴。我就站这看着他，就这么盯着，也不是我的车啊。嗨，那您就看着呀，孩子也不是我的孩子，得好，跟您没关系。我就等那车主出来打这孩子。好家伙！快乐，您这看热闹，这是。玩笑说玩笑，快乐两个字真是很难得。是，过去说我们这个行业叫吃张口饭的，怎么叫吃张口饭呢？你说相声得张嘴啊，哦，得说话，一张口站在这儿，饭就来了。哦，家里还有八口人，都是说相声的，等饭的。对，好嘛，没有挣钱的。这是新的一年，我开始了。啊，其实去年老天爷对说相声的。有点狠，哟，怎么叫有点狠呢？很多相声的前辈都离开了我们，还真是去年不少。我去年做了个梦，差点没吓死我。这您梦见什么了？梦见一辆无人驾驶的汽车，哎呦，车里边坐着，嗯，常宝华先生，哦，常贵田，施圣杰，都是去年走的，都是这些老先生在车里坐着走。
也没有司机，车往前走，开车，车过去一看呢，于谦在后边推车呢。对，好嘛，我给这几位送走的感情是，吓我一跳啊！关键是没想到你又回来，我是得回来，我你得回来啊，因为有这么多的观众都喜欢你，哎，大家伙喜欢相声啊，你看观众送你那些东西，你看。啊啊！那是照着于老师做的那个玩具吧？不是，那是佩奇。你们想想 你知道的太多了。啊，嗯，很好。嗯，观众演员之间，咱们就是一家人，啊，就很亲近，真的啊。嗯，但是有的时候我们跟观众之间，有的时候好多事情也说不清道不明。怎么？初三、初四的时候在天津演出。嗯啊，在天津有一天津的女观众是，演完了没走，在门口堵着我。哦，你不要走。嗯，我说怎么了，姑娘？哦，嗯，我告状。哟，告什么状？我原来是你儿子郭麒麟的粉丝。那很好啊。但是现在我决定脱粉了。这因为什么您就脱粉了呢？除非你们把名字改了。我说凭什么呀？你怎么了？啊，我太喜欢郭麒麟了。那好，我想纹身，把他的名字纹在身上。哦，但是。字儿太多，笔画太多，你能不能给他改个丁一啊？没听说过，就为你好纹身，我们改名啊？谢谢姑娘，这个真是不合适啊。那要不你改叫丁一？行，我说姑娘，我也不合适，这个岁数改名字不像话。对呀，你艺名叫丁一不行吗？啊，我说孩子，我艺名有，你肯定不愿意纹。你艺名叫什么呀？我艺名也仨字儿。啊，头一个字是饼，饼到西安吃饼饼面那个饼，啊，这一个字就顶郭麒麟仨字了。嗯嗯，啊，饼饼什么呢？饼叫什么？姑娘啊，饼饕餮。好家伙，就没有比这仨字再多的笔画了吧？那姑娘跺着脚骂着街就走了。对。玩笑说玩笑，嗯，离不开观众对咱们的支持。是，相声是天底下最简单的艺术形式，嗯，但是也是最难。咋？哦，还最难？俩人站着就说了，嗯，但说好了不容易，是这得下功夫啊。是说相声都会说，嗯，我们是个语言的艺术。对，什么叫艺术？哦，这还有单解释的吗？艺是艺，术是术，怎么说？有艺无术，嗯，这叫诈骗。哦，有术无艺那是商贩。哦，你想这个道理啊？怎么再解释啊？嗯，有艺无术。嗯，哎呀，我这个相声这么好，那么好，那么好，这么好。哦，哎呀，天文学的角度、人文学的角度、社会学的角度、美学的角度，嗯，我这段相声好了都不行了。嗯，说的天花乱坠，嗯，一说卖票一毛钱一张票，观众把剧场砸了。不爱听，你那么好，怎么没人花钱听呢？嗯，对吧？为你花一毛钱都不值，你是不是诈骗？哦，所以有艺无术不行。嗯，单凭有术，那就是摆个摊卖东西。嗯，那个不需要艺，这就是买卖，一定是两者合了一块儿才叫艺术。有道理。这么些年来，其实很感慨。嗯，在相声界，比郭德纲强的、比德云社强的有的是。是吗？你看，你们就不要给我得罪人了。嗨，好人说声有能死啊！我都想开了，你们怎么还这样呢？一定会有的，一定会有的。再出了正月再说吧。啊嗨，就差这半个月。怎么能把相声说好啊？啊，四个字儿叫雅俗共赏。是我们经常说这四个字，雅要雅的那么俗，嗯，俗要俗的那么雅。哦，这还是辩证关系。无淤泥焉有荷花，你这有对。单凭雅这个东西，没有王法。怎么叫没王法？你雅得过昆曲吗？是，昆曲是很雅的。清朝那会儿，得是念书的举子、赶考的秀才，嗯，听昆曲，对，抱着二十四史，捧着康熙词典，呵，听一句就得查一查，那叫引经据典。你要不然不知道唱的是什么。深奥，雅到头了，嗯，所以到民国就卖不出票去了，就没有人懂了。谁跟你受那个罪？听场戏比种地还累，这是。所以说，太雅不成世界，哦，太俗也不行。太俗怎么还不行呢？于老师一上台就把裤子脱了，是啊，谁看的那个？是吧？
你瞧，今儿观众的素质有待提高。今天这，啊，这都是你打澡堂子带来的观众吗？嗨，我上那儿交朋友去。所以说，太俗太雅都不行啊。要想雅俗共赏，只有一个办法。怎么办呢？于老师脱了裤子唱昆曲。这嗨，没听说过那，啊。别来，我真脱了裤子，你们就不听昆曲了。嗯，什么都看呢。艺术这个东西其实是辩证啊啊，文无第一，武无第二，是吗？哎呀，说这个文化艺术类的东西永远没有真正的谁第一，比不出来吗？比不出来。哦，你这儿8亿拍一个电影，我就说门口耍猴的好看。哦，你也不能打死我呀，这也得认呢，对不对？艺术这东西永远就是此时此刻你自己认为哪个好，那个就是第一。哎，还真是这样。文无第一，武无第二呢？体育武术类的永远有真正的第一，这个能比。比如说咱俩人跑步啊，从这儿跑到那个墙那儿嘛。哦，我跑了一个14秒啊，那不错。哎，你跑了一个7天。对啊，我裁判们就纳闷啊。啊，是啊，这孙子怎么轮椅坏了？这个我跑7天可不是纳闷吗？我这我就别参赛了，我就哪怕差0.01秒啊，咱俩也能分得出来谁好谁坏谁快谁慢啊。这倒是。所以艺术类的这种见解这种比较是没有意义的。哦，说一句俗话，就是我喜欢就好，我管他谁媳妇呢。嗯，这叫什么话呀？这您这怎么说话呢？这些年来越发觉得郭德纲的渺小。哟，我在相声的舞台上只占20%。哟，那剩下那80%呢？于老师和他的家人。嗨，就只说他们呢。您这，你看好几个鼓掌的呢。啊，这一你看这好家伙，就喜欢听这个是吗？人家真有那个道德表演技术家们，呵，满处举报我去啊。怎么举报他？为什么老在台上说于老师的家人？其实我有点委屈。您说说，你以为我天天在台上说于老师的媳妇儿，嗯，我就那么开心吗？对，你就是那么开心，我都看出来了。我是不是乐出声来了？看表情也有。我忍着点啊。啊，我7岁学评书，嗯，9岁学相声，嗯，1989年开始唱了5年的戏。嚯，其实这些年来，就是传统艺术把我养活到了今天。嗯，说相声的时候，我在桌子里边捧哏站了10年，嚯！桌子外头走马灯一样换逗哏的演员，嗯，谁站这谁说我，哦，他们也说郭德纲他爸爸怎么着了，哦，郭德纲他大爷怎么着了，郭德纲他媳妇怎么着了，嗯，很正常，谁挣这份钱，谁拿这份活，这不角色，啊，你还替于老师打抱不平呢，你知道他数钱是乐得都不行了，嗨。你提这干嘛？谁数钱谁不高兴啊？啊，这个就是就跟唱戏似的，啊，对不对？这个唱京剧小生的艺术家95了，高龄上台演这个活也是个孙子。对，你不能因为这个举报他去吧？这一后台的人道德沦丧，管一个95的人叫孙子，你这叫装孙子。嗨，5岁的孩子带个胡子上台唱戏，他也是爷爷。那老生了吗？那是假的呀。嗯，你看电影怎么知道假的呢？哦，这管这叫爸爸，你也知道是假的，嗯，啊，一男一女俩人一被窝睡觉，你也知道是假的，举个塑料枪，当那儿躺下，你也知道是假的，嗯，到我这儿全是真的，嗯，你这个智力为什么要买票？不能对自己好一些吗？是不是？所以说这些年来最感动的就是观众们支持咱们，哎，理解我，江山父老能容我，不使人间造孽钱。哎，郭德纲于谦代表德云社400多相声艺人，嗯，向我的衣食父母致敬。对，谢谢各位，谢谢各位，啊，最难的就是这个啊，相声就这个卖票的演出是最难的。您说的是商业性的这种演出，因为它人为无法控制。怎么无法控制？你就记住了，只要是有办法人为控制的，嗯，就都简单。您举几个例子？比如说，你是一个电影演员，影视演员，你是个电影演员吧？啊，你们单位呢要评三级演员，要评三级演员，是评演员是评电影啊？您说清楚啊！你原来一直是8级演员，哦，哎，你到处巴结人家啊？对，嗨。现在要涨一下，涨打8级，涨到3级了。
我这还算进步了。那当然了。哦，你们单位领导手里攥着一个三级的名额，是，这就是人为可以控制。怎么控制？这个名额，嗯，给你也行，嗯，给苍井空也行。领导就得想看谁有用呢？苍井空有用。嗯，我别跟他争这个。嗯，所以说人为可以控制的不难。哦，你搞好关系，通过技术手段是都可以运作的。哦，哈哈，你的明白。说的是哪？嗨，行了，你就这。包括小剧场也可控制。嗯，小剧场演出啊，前几年啊，中国境内，嗯，含海外华人地区，嚯，雨后春笋一般出现了上百个相声团体，现在也不少。这个就好办，这怎么好办？一般都是一个屋子坐一百观众啊，就这么大，一百个椅子，哦，后台十个演员，是有厨子，有裁缝，有电工，有做买卖的啊，白天忙，晚上来说相声，哦，做个大褂120，买双布鞋15，不到200块钱，一人投资不到200，这就开张了。嗯，某某相声社，这就挑粮干活了。哦，一个月演一场，嗯，这个人为就可以控制。怎么控制？你看后台十个人，前台100个椅子，嗯，你这十个人每个人还不趁十个朋友吗？就指着朋友来看啊？一个月麻烦你一天，啊，一场你都不来看，嗯，以后咱们还来往吗？那就不够朋友了吗？对呀，所以说这种事情是可以人为控制。哦，你像这种演出，嗯，北展。2700人，将近3000人。是，咱俩再厉害，咱家也不趁3000个亲戚朋友。啊，是啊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说，不能对不起观众。哎，你就记住了，只要是让老百姓打口袋掏钱的事儿，你想骗他势比登天，也不能骗人了。那当然了啊，一定要尊重。嗯，而且最重要一点，说相声首先是心理学的东西。啊，这还研究心理啊！我给孩子们上课，给徒弟们上课，头一句话，记住了，穿大褂不许戴手表。啊，是我们倒是有这个规矩。你什么时候看我穿大褂戴过手表？没有过，不允许。有这规矩。你戴个大金表一上台跟这晃悠，啊，观众看看这个票，嗯，看看你那表，啊，都是我的钱买的。嗨，哦，这人衡量这个。但是女演员可以，姑娘们怎么行呢？穿旗袍、高跟鞋，嘚儿哒嘚儿哒的 啊！大金表、翡翠的链子、金银翡翠戴一身，是是。站台上一说一唱，观众赏心悦目。哦，看看票，嗯，看看人，嗯，都是我给他买的。好，这时候他这么想了，你看我们这个说相声的怎么那么活该死呢？说一千道一万呢，嗯，人叫人千声不语，或叫人点手自来。你得有本事，得有能耐。对了，混好了你就是相声一哥，哦，混不好你就是相声一哥们儿。对，一哥们儿，你跟着混呗，有你口饭吃就完了呗。哦，是不是？哦哦，我们都是从小一块儿，嗯，你看高峰，嗯，啊，他，包括他媳妇儿，嗯，我跟他媳妇儿，我们都打小光屁股长大的。对，没听说过。哪有这么说话的？小那年18，后来这个18还小啊，这还光屁股长大呢。冷，后来就穿上。废话，就都是一晃都这岁数了，嗯，长大了啊。现在回头想，老师们给我们上课就在眼前一样。哦，先生对我们是真好啊。那是。说相声嘴里得干净啊。嗯，教的。不管是观众坐在哪一个角落，也要听得清楚说的是什么。这就功夫吗？说的不清，钝刀杀人。嚯！这有点严重了，吐字不清不行，钝刀杀人那是。你看您就是真吐字，你才真吐字呢，是，你吐字真的不是吐字真的，啊，这吐字清楚，吐字不清楚就如同钝刀杀人，怎么那么还钝刀杀人的刀要快啊，要是钝了人就受罪了，就这么比喻。你比如于老师被杀头，我咱你先等一会儿，怎么就非得我被杀头呢？你啊，我被杀头。对呀，啊，还得是你。哎，好嘛，怎么就非得是我？你把我杀了，谁给你解释钝刀杀人呢？啊，好，你瞧这理由去。于老师被杀头，咱们挑个好日子吧。啊，咱们举个例子，除夕。嚯，这合家欢乐的时候，这是，啊，万民同庆。哎，有华人的地方都在庆祝，是，就都高兴，好不好？这天大年三十，于老师。啊，这天还是您的生日，嚯，我这还双喜临门。对，嗯，而且今天搬家，
新买的76000平米的别墅。我搬到天安门广场去了吧？我，这叫乔迁之喜。乔迁之喜啊！嗯，你儿子从小送到英国去念书，哦，今天毕业回来了，哦，父子团圆。哦，这全家欢聚。他还带来了未婚妻，嗯，未婚妻家里边是世界首富。你瞧，这好事都赶我这儿了。你媳妇上街买菜去，花1毛钱买个彩票，中了13亿的现金。好家伙！这要疯啊！这是，这个钱打你们胡同就马到张家口那边了。哎呦，这太多了，这个。哎呀，我也得上您家来呀、啊。您干嘛来了？您过生日，我来祝寿，应该的。谦儿哥，生日快乐！谢谢您呢。礼物随后就到。哟，您还该带礼物？你看，正说着呢啊，送礼的来了。我瞧瞧什么？我给您买了一个礼物，叫印度三宝。这什么叫印度三宝啊？你看看，来了。嗯、门一开啊，门前站着一个印度的美女。这小姑娘18岁，妙龄，这点的红点儿，这是印度风情啊！捧着这个包装盒，这是亲爱的玉老师，生日快乐呢！什么味儿啊？这是啊，不是这女的怎么这味儿啊？教她中国话的是个河北省保定人。好，这姑娘也不想进步了。嗯，俺们公司让俺送这个礼物来了。行了行了，你还回公司得了。嗯，打开一看啊，印度三宝。怎么个东西？印度小叶紫檀雕刻的一个木桶。哎呦，这小叶紫檀就是一宝啊！小叶紫檀啊，这个山坡阴面，嗯，不见太阳那坡，接的东西叫小叶紫檀。哦，紫檀无大料，是长着长就空了，没错。这么大的料，这就是个宝贝，那、不容易了。哎，嗯，二宝就是嗯，外面抹了一层印度咖喱。你瞧，这宝有点糟践东西了。一开盖啊，里边满满登登的，嗯，印度神油啊！好家伙，这玩意儿拎桶送啊！嗯，于老师接过来，吨吨吨吨吨，喝了！我这太糟践了，这个啊！你别吧唧嘴了，太开心，头发都立起来了。呵哈，这不用形容了。一回头啊，哎，这姑娘，你脑门这红点儿，我能摸一下吗？还要这么大好奇心？从小看印度电影，老纳闷这个是怎么回事哦，伸手一摸，这红点儿 K 是掉了。哟，脑门上露出3个字来，写的是特等奖。这好事还没完呢，公司促销，谁看见这3字就得了奖了。而这特等奖是？就是这个印度的美女。什么意思啊？终身相许，人就是你的了。这姑娘就跟我了。你瞧瞧，哎呦啊！当然，嫂子不开心。啊，她有想法。凭什么呀？我就赶紧劝啊，就别打架呀、啊！就这会儿的功夫，咣咣咣，有人砸门。谁来了？开门一看，300多官兵。这官兵干嘛来了？于老师，生日快乐！还谢谢您，春节快乐！得了，乔迁之喜，别客气，父子团圆，谢谢。走，杀头去吧！哎，对，我把这茬都快忘了。那、怎么就杀头去了？这都、这叫走走、赶紧走，别不是你得给我个理由啊！哎呀，要什么理由啊？就是拿你解释钝刀杀人。嗯，好，合着我死在这4个字上了。你带着于老师走了啊，屋里边天都塌了，那是晴天霹雳。你儿子跟儿媳妇咣当就坐在那儿了啊，儿子傻了呀。那这那是打小送走刚回来，打进门连声爸爸都没来得及喊，多仓促啊、孩子坐那傻了，我腿都软了。您也没经历过这个呀。我坐下了啊，你媳妇傻了啊，坐我旁边。对，印度这闺女坐在我这边。哦，您是得缓缓。嗯，就腿都软了。嗯，您这不是吓的。嗯，别乐啊，谁乐我弄死谁啊。嗯，您又要乐出声来了，你记得吗？我忍着呢。啊，最难过的就是你儿子。还是有难过的。孩子眼圈都红了呀，要哭，这眼泪说着就要下来啊。你媳妇瞪他，嗯，啊，不懂好歹的玩意儿，什么叫不懂好歹啊？有什么值得哭的？有什么不值得哭的呀？这个倒霉孩子啊，咱们，这不团聚了吗？谁跟谁团聚了呀？这说到你心缝里去了是吗？
啊，我心里可不是滋味了，没瞧出来啊啊，这事儿，哎，嗯，包饺子吧，对，你们是不是缺心眼儿啊？这个，这一家之主都砍头去了，你们这儿包饺子，你以为我们吃得下去？吃不下去你包，这就是为了堵那些个邻居的嘴。那些邻居是怎么回事？街坊四邻净那个串闲话的，串什么闲话？你这弄走杀头去，他们、啊、哎，你看这家人家啊，对呀、啊，好死个人连饺子都不吃了，咱不唠这个。孙子，我还打算唠这个呢，这什么缺德邻居啊？这都是，包饺子吧，真包啊？包嗨，吃不下去呀、啊？是吗？什么牛肉大葱、猪肉白菜、哦、啊，羊肉韭菜。哦啊，三鲜素三鲜海三鲜鲅鱼，哎呦啊，反正弄个七八样馅儿，这每样包个一百来个就得了，这就不少了，这就这就是应个景儿，吃不下去还一桌炒菜呢，是吧？哎呀呵，你们还喝点是怎么着？哎嗯、倒醋包蒜，嗯、啊、嗯，炸点辣椒油啊，全全，哎，调一碗那个咖喱啊，啊对，照顾照顾那印度娘们儿，嗯嗯，哦，嗯。今天年三十啊，过节吗？打开电视看看春晚，看有好相声吗？没有了，我都砍头了，哪来好相声啊？怎么着这人是？怎么那么高兴啊？这一堆人，屋里边我们这一家五口啊，正在万分高兴、悲痛的时候啊。您别把实话说出来。悲痛的时候啊，于老师已经送到了北京菜市口，我还送到这个。老的砍头的地方，这是一个杀头的风水宝地。我这要什么风水啊？于老师到这儿了啊，刽子手都过来了。哦，给于老师把衣服从上到下一丝不挂，我还光着呀。你命都不要了，要脸干嘛呀？啊，那我也不能先不要脸呢，我这。哟，你早说呀，扒完了。这我还说晚了，一丝不挂，从上到下全光。哎呦，哎啊，妈肩头拢二背，绑好了绳子，捆上了，脖梗子后边插一个招子。什么叫招子呀？宝剑尖的形状，白纸贴在那个竹子上面。哦，就是写那个罪犯的那个罪名。哦，我这怎么写的？监斩人犯一名，大流氓于谦。你知道我说我怎么光着呢？嗯，绑好了啊。刽子手问问。哦，你还有什么要说的吗？让我说话。于老师这个气势，你讲，本盲、本盲，什么叫本盲啊？大流氓吗？大流氓就自称本盲啊？我就别跟人放粪了，我本流不好听，本大不像话，我就不应该讲我本盲。行了，我去你的！你家踹那儿了不是？跪好了啊！真是啊！哎，怎么撅那儿了？废话。你要不踹我，我就撅那儿了。跪好！哎，怎么又撅？你管我呢？你们有人管没人管？他光着屁股跟这撅着啊！哎，管我什么样呢？你这活该，活该！一会儿杀头啊！哎，嗯，于老跟这撅好了。是。天光大亮，我这一宿啊，半夜送来的吗？都忙活完了，已经是大年初一早晨呢。你看看，北京是每年初一开始，城里是有庙会的。是北京好几摊庙会呢，最热闹的是琉璃厂，那叫厂甸庙会，打清朝就有老庙会。据统计，北京城得有30来万人到这儿来玩来，都去那热闹吗？外地也得有个60-70万，这小100万口子，这小100万人都得从您身边经过。你先等一会儿啊，哎、我光着屁股跟那儿撅着，这小100万。哎，你们卖票不卖票啊？当天，啊，通票。哎，哈哈，哦，你把我还含在里头了，你这玩意儿，你算一个景点儿。别景点儿了，我这有什么景点儿的？雅俗共赏，你我行了，没工夫唱戏。你来这儿昆的，行了行了，反正100来万人，尤其外地人多，是吗？举着那个小黄旗儿啊，还有领队，旅游团嘛是吧？啊，走，咱们。开眼去，好，拿我开眼。你这边来开眼啊，瞧见了，嗯，别低头了，低头啊，别这，于老师，你瞧，真认出来了，于谦儿啊，怎么了？哎呦，我可喜欢，我每天睡觉都听你讲。行了，来给我拍一张，别拍了，
别拍了，你这别老师怎么了？大伙儿都爱看，别叫人了就，有看三遍就看两遍的，过瘾呢。你瞧，哎呦，行了，这真白呀、啊！你管着管不着？怎么那么贫呢？这帮人干嘛来了？这是一眨眼啊，到了大年初七。我跟这儿展了七天呢，咱们可别瞒别人啊，因为北京的庙会初一到初六，那我干嘛多弄一天啊？这些个工作人员不得看看吗？我给他们还来一优惠。那当然了 啊，都看完了，是最后没问题了，是禀报监斩官，还有监斩官这边做一官，那大人哦，负责传命令杀你的，管我这摊的刽子手这才过来啊。启禀大人，时辰一到。哦，监斩官配着一红斗篷，这干嘛配红斗篷？辟邪的。你瞧他知道辟邪。他一回头，啊，杀呀，杀，整啊，嗯，弄死他呀，哦，切蟋蟀削他呀，等啥呢？弄死。我这来一东北大人呢，这是。嗯，啊，刽子手领命回来，哦，把这刀取起来，这口刀，嗯。肩宽背厚日飞薄，杀人不见血光好，紫微微蓝娃娃霞光万道，瑞彩千条，多了多索颤颤巍巍，举起来、呀喊走看，就这一下吓一跳吧，没杀呀，好玩不好玩？谁跟你玩了？惊不惊喜，意不意外？嗨，没有这逗的，你没想到吧？这废话，他没想、啊、又尿了，这多新鲜，吓的、哎、你怎么尿了？可不是吗？拿墩布来，可别擦了。哎呀，尿了，早知这不跟你斗，你这谁跟你抬腿？抬腿，那条哪条长了？还杀不杀了？这老墩地，不墩地了。废话，砍完事一块再擦，拿水管子呲，好不好？行了，你管这事儿了。预备，赶紧砍啊！哟，这墩布，对你干什么来了？你干什么吃的？这大刀举起来，啊，这不是完了吗？一刀落下，人头落地，砍了，脑袋过马路，咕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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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过马路，突然间停住了，干嘛停了？等红绿灯。嗨，哎呀，我要这么规矩，至于杀头吗？我这绿灯了啊，人头过马路啊，过去转过脸来、嗯，还得夸这刽子手，说什么？好快的刀啊！我也太贱了，我这你看见了吗？啊，这个刀要是钝刀、啊，你就不会这么愉快。我这愉快吗？我这个真的，这钝刀比这还难受，你就不会这么享受，这不至于，啊、都是杀头。这次给你换一把钝刀，咱们再说一遍啊，再说一次啊，啊，咱们这次简单一点哈、啊，前面咱们就不提了，好不好？那前面什么过生日啦，什么这接礼物啦、哦，你儿子回来这些咱们就、哦、那就都归你了，那就、啊、你就捡杀头说就行了、啊啊，你要早是这个态度，你何至于死？你说、哎、好家伙，恨疯了我了！那我们就从我们合家欢乐开始吧。你就从杀头说就行。啊、从我们就我接收你们家开始啊。好的，非得过过瘾。那初七，好吧？啊，就行了。一直到初七，你这个雅俗共赏的景点撤展了。嗨、啊，我还真展览来了。哎，启禀大人，时辰一到。哦，监斩官一回头，说什么？杀呀，整啊，弄啊，弄死切蟋蟀呀！好、这孙子还没下班呢。嗯。大刀举起来喽，赶紧砍吧！这口刀，好家伙，打秦始皇那年留下来的。是啊，这么些年就没磨过啊，因为磨一回刀啊得花一毛钱。哦，哎，打秦始皇那年到现在，没有一个人愿意花一毛钱，这太抠了。这个刀刃啊，比刀背儿厚一寸、啊，这不就翻着使合适了吗？要是拿刀背儿打死你，是你的造化。哎呦，今天决定是刀刃啊，刀刃不光厚，上面还都是锯齿儿。都改齿了，钝的都不行了。那砍嘛，大刀举起来，揍你！哦，咔，这是一落刀，扎在脖子上了，扎上了，上不来下不去。那怎么办呢？没办法，横着来吧。嗯，走，这是锯呀，连锯三天，你猜怎么着？怎么着？你是饿死的。我去你的！下面请您欣赏《洪阳洞》，表演者郭德纲、于谦。谢谢啊，嗯，好，快递又来了啊，又来了。谢谢。我一看这个，我就知道，老师又来了。还有啊，嗯，我拿不了这么些个。说给大林啊，嗯，
这俩我一看我就知道啊。嗯，这是给我的，这是于老师的。我这还按着帽子来给的，没听说过。刚才是高峰，啊，栾云平是，高峰是我师弟，嗯，栾云平是我徒弟，对，这是爷儿俩，高老板卖力气，是吗？话筒都湿了，这叫卖力气啊，这个，嚯，不至于湿到那儿去，嗯，好，这是嘴里太没功夫了，哎，一晃，啊，高峰来的时候真是小小子，也年轻，你看现在都谢顶了。嘿，让人感慨。嗯，他来那会儿没多大呀，20出头吧，是，也就那样。嗯，后来来了几年，嗯，把我们这报幕那大闺女拐走了。嗯，就人结婚了啊，结婚了啊。对，后来生孩子呢。嗯，他媳妇儿生完孩子给我打一电话。嗯，哥，我生了。呼呵，给您道喜。嗯，哎，得嘞，就是是个女孩，对不起啊。我说嗨，这么对不起，跟你道什么歉呢，人家。挺好挺好挺好啊，一晃啊，一晃老高也沧桑了，就是大了。这些年我是亲眼看着好些个事情一步一步的，嗯，亲眼看着岳云鹏从炸酱面馆的伙计成为大明星，这是蜕变的。亲眼看着郭麒麟从一个小胖子变成一个大帅哥，多好啊。亲眼看着张云雷打南京高铁那儿掉下去，好嘛，又飞起来了。哎呀，岁月不饶人，我也没饶了岁月。是啊，挺好。最开心的事情就是和于老师能在一起说相声。哎，这么多年了啊，挺好。您别哥俩这个就这份感情，真的是是是，感谢各位，感谢大家。嗯，尤其这些年于老师和他的，你把这放下行吗？我就准知您干什么。哎，太可爱了啊！这是一种暗示哈。谁说一种暗示？嗯，谢谢大家啊。嗯，跟嫂子我们好好的。嗯，谁呀？说相声很简单，很简单。说好了可不容易。是，而且这个玩意儿来不得半点虚假。啊，糊弄人不成？那是。嗯，你举个例子来说，哎呀，看同仁堂买卖不错。哦。郭德纲、于谦凑点钱，开几家同仁堂。啊。你开10000家也不管用。你不会呀、啊？不是说这个。吃的药多了就能成为大夫，嗯，啊，这个术业有专攻，得道有早晚。对，对过开家相声厂子，哎呦，人家挣钱，我们这不挣钱，嗯，把于老师勒死，挂他门上讹他啊，这300-500解决不了什么问题。我太不值钱了，我也，给我弄死才300-500。说句实在话啊，啊，得从小到大一步一步来，嗯，我们这行不养老不养小，是。啊，你说4岁5岁孩子站台上一说相声，往这一站，小可爱，我是你爸爸，你是我儿子，呵，一说这个是挺，大伙儿都挺高兴的，就对，那我可不高兴了，那、就说小孩那个状态，嗯，但你说真到了我们这个岁数也那样，行吗？我们这好家伙，到30-40了还站台上、嗯，我是你爸爸，你是我儿子，这个说句良心的话啊，啊，因为观众心里他是有一个底线的，哦，啊，我要解释这个问题，您说，你看两个孩子站台上说这个。您还可能还觉得行，好玩，小孩可爱，原谅。真到咱们这个岁数，说实在，我是你爸爸，这说句良心，我也不是那么开心。对，因为我很不开心，我跟您说，因为他不是真的。对，要是真的，我更不开心了嘛，那不是？那我还得先上全聚德包葱去。对，这嗨，别提这个了。相声都是编的，对，刚才那些个都是真的。对，谁说的？我们都打小学相声，嗯，四门功课，哎，说学逗唱，就是基础嘛。说好了不容易，唱好了也不容易，都得练。我们这个唱叫太平歌词，哎，这是我们的本功唱啊，特别简单，你看观众都会。杭州美景盖世无双，你看听着特别简单，旋律也不复杂。哦，于老师当初为了唱太平歌词，嗯，在太平间住了半年啊。我在那儿练出来的呀，唱完还喊呢啊！不服的都坐起来。好家伙，你坐起来，我躺下。啊，很成功啊，都很成功，包括说相声，对我们来说，嗯，都是我们的老师，是都得学，都是老师，没有说对说相声没用的，没有。哎，实话实讲啊，艺不压身。你看曲艺类的、戏曲类的，嗯，都得学。哦，你看那会儿我们小的时候，
比如这段相声涉及到京剧了，嗯，啊，就给我们送到京剧团学京剧。谦儿哥那会儿就是没少上京剧院，我喜欢京戏啊。一到京剧院，一大帮大爷就把他围上了，大爷们多，人缘好啊，都喜欢我。拉木的王大爷啊，扫地的赵大爷啊，做开水的孙大爷。哦、看大门的刘大爷，不，没有别的呀，全是大爷，就是一大一把的老头，哇，都围着呢。哦，哎，比如说这段相声涉及到评剧了，是，哎，就把我送到评剧院去了。啊，您喜欢评戏？一到那儿，一大帮唱评戏的小姐姐就把我围上了。您怎么改小姐姐了？那还唱花旦、唱青衣的那个啊，啊，十七八岁，二十出头吧，哦，七十多个小姐姐就把我围上了。哦，嗯嗯，瞧，早知道我也喜欢评戏，你来不及了，你知道是。当然谦儿哥在我们这行出类拔萃，您客气，他评戏唱的也很好。没有，我怎么能唱评戏不成？来来两句。我您太客气，您这学专攻的评戏的。于老师唱的可好了啊。你于老师那会儿没事老上评剧院那儿找我玩去。是、啊、他也不是为找我，嗯啊，去了把我扒拉开了跟小姐姐们聊天。我主要是躲那帮大爷啊。唱得好，他还会唱那个什么，啊，刘巧啊，哦，您说那现代戏，两句就听会，来，嗯，您瞧，来来，我帮助你啊，咱俩一块儿唱、啊，他会唱，他会唱，唱得好着啊、嗯，那个评剧现代戏刘巧，啊，新凤霞老师的代表作，是电影也拍了，嗯，跟那个小生有几句对唱，于老师唱的，一回婉转啊，我给您搭个架子，来来来，再来一块啊，听您啊，嗯、来，一见大婶儿扬长去。柱儿心中暗着急，悔不该做事太无礼，悔不该对人瞎猜疑，走上前叫巧儿，我对不起你。咱们俩谁跟谁，何必太客气，王寿昌明天他要把我娶，咱到村子里头解决问题，村子里一旦是不同意，咱到县里头解决问题，县里头还是不同意，咱到省里头解决问题，省里头一样是不同意，我把你卖到了红灯区。这什么词儿啊，这是哪儿有这词儿啊，废话废话，我这记不清楚，反正是那会儿老唱这个玩意儿，后来就忘了。都是我们的老师，评剧啊，河北梆子、地方戏什么都得唱。是，但是很难，因为每一种戏曲的发音位置不一样，是吧？你包括河北梆子，嗯，梆子啊，嗯，唱起来唱腔激昂慷慨，单一味儿。但是梆子呢，女老生跟男老生唱法都不一样，还有区别呢。男女同调，梆子用板呼。哎呦，调门也高，梆子是是，燕赵之地，自古多慷慨悲歌之事。哎，你看女老生那个冲劲儿啊，你看那个有这么句，您来两句。可说是我的儿啊，哎，你想想，不一样，我也是欠我这冲，特别冲是吗？但是男老生就不，男老生到不了这个位置，男老生呢，他是。本公音和背公音就是真假嗓子相结合，半说半唱，这有难度。可说是我那不懂事的儿啊啊啊啊！嗯、这人要不长记性啊，嘿，哎，还有一个爷爷骂孙子呢，不听了，不听了，爱给啥给谁唱啊。这是这梆子它不一样啊，当然最难的是京剧，啊，大戏了那是。京剧可不容易啊。对。啊，京剧当年是四大徽班进京的时候。嚯！四大徽班啊、嗯，乾隆过生日，哦，全国各地来了好些个唱戏的，到北京，嗯，北京城遍地搭的都是戏台，全唱戏啊。资料记载，包括西直门外高亮桥路边搭的、嗯、一个一个戏台都是。嚯！全国的戏曲都来。嗯啊，但是有唱徽剧的，嗯啊，有唱这个各种小调的，嗯啊，当时在北京那会儿没有京剧，哦，当时给皇上唱的就是昆曲，哦，哎，这些个地方戏到了北京之后，嗯，给皇上拜完寿没走，哦，就留在了北京，嗯，吸收了昆曲的东西，再把梆子的地方戏小曲糅合一块儿，嗯，才出的这么一个京剧，
哦，从那儿有四大徽班进京之后才有了京剧。嗯嗯，那会儿来说，北京城高官显宦们有身份人很看不起。是啊，听昆曲雅致，嗯，听京剧这个让人看不起啊，俗了。但是呢，在不断的斗争当中，因为艺术嘛，它永远是为外行服务的。嗯，所以说最后还是大批的外行战胜了昆曲，是、嗯、才有了京粹剧这国粹，这叫京剧。一步一步，我们小时候也都学，嗯啊，这个。咱俩今儿唱个京剧怎么样？啊，又唱京戏了。这戏咱俩好好唱，唱一个冷戏。我还要整段唱。唱完只要今儿成功了啊啊！今儿成功，过完年我带你咱们俩出去丢人现眼，就带你巡演去。啊，巡演是吧？我带你啊上那个遥远的一个地方啊。哪儿啊？澳大利亚。还闹大利亚，闹大利亚！您说的是出国演出？怎么样？我带你，咱从这儿走，咱先这样、嗯，先奔日本，先奔日本。哎，日本也看传统戏曲。您说国巡演、啊？巡演，打日本开始走。哎呦，哎，日本演完之后呢，咱们就奔越南，好吧？从日本奔越南。越南完事之后，柬埔寨。嚯、哦，好啊，柬埔寨、金边、老挝、万象啊，哎。缅甸仰光，反正这几个地儿，咱们演完之后，嗯，咱把零钱数数，只要够，咱俩人就奔澳要饭去了，是怎么着？不是把零钱数够，他肯定会有给零的，有给整的都有，零的搁你那儿，整的搁我这儿、哎，好吧？但您给我看着啊，咱换完之后，咱俩就买张长途票，咱俩就闹大利亚。好家伙，这非淹死我！我带你到那叫布里斯奔。嗯，布里斯班啊！哎，我带你，咱俩上那儿黄金海岸。您就是好啊，咱们去出国。我带你上黄金海岸，咱俩趟浪水去，好不好？这都什么词儿啊？这是，嘿，趟浪水。咱俩把这裤子挽上来，咱俩黄金海岸，咱俩就趟浪来趟浪去。哇，您这是趟浪天雷，趟浪天雷。嗨，这家伙点儿，您带你出国演出，愿意不愿意？这挣钱的事儿当然愿意了，可以吗？我这太好了，我跟你看，你看见了吗？看见吗？看见吗？看一说钱，这老艺术家这脸都怒放了。不是你，你不是淡泊名利吗？那也得挣钱养家吃饭呐。你不用，你不管，你家我给养。哎，我用不着，用不着。你我这嗨，您别弄这，您把这放下，您老多说无益啊。这行，你家也别比划。你懂的，你懂的。我懂什么呀？嗯，咱们挑一出现在不经常唱的戏，好不好？我听您的呀。这出戏的名字叫《洪阳洞》。嚯、哦，这可少见了，好不好？洪阳洞，哎呀，可以呀、啊。洪阳洞是杨家将的一个故事，那是啊。这个戏好多年没有人唱了，是啊。哎，就是想当初杨六郎的父亲老令公，嗯，死在这个两郎山了，是尸骨呢被北国人带回去，嗯、放在洪阳洞。对，后来杨六郎想，我父亲的骨灰在那儿呢，我得把弄回来呀、啊。是啊，跟前有俩兄弟，一个叫孟良，一个叫焦赞，这是哥俩。哎，我们让孟良去盗这骨去。稻谷，哎，焦赛呢说我也得跟着、嗯、就去了。嗯，到那之后，洪阳洞黑了呼呼洞的，没看见。哦、这孟良觉得后边有人，嗯、一斧子就给焦赛弄死了。啊，完事觉得挺别扭，自个儿也自杀了。哎呀，消息传来，杨六郎也死了。是，这出戏也叫三星归位，就是这么个故事。这就是春节期间唱了那个喜庆祥和的一个戏。这好，嗯、啊，这叫喜庆、啊。这一折叫洪阳洞，是俩花脸的对戏。对了，一个孟良。一个焦赞，对啊，这时候戏咱们来一回吧，可以啊。他小时候他学过这个啊，我这倒是练。但是你要出国演出，你比如说你要到日本了，嗯，到了什么东南亚地区了，到哪儿他不一样，啊，这还有改动啊。哎呀，你看看现在整出大戏，整出大戏，啊、过去按规矩说一出戏四个半钟头，然后为了参赛改成15分钟，这不全下下去了吗？那你没办法，对吧？啊，这团里有要求，我们只能是演一个半钟头。所以很多戏都掐了，这个也正常。哦，尤其出国演出，是是，适应不同观众的口味。尤其咱们到澳大利亚，对吧？啊，别提澳大利亚，咱们唱完戏一趟浪水也挺好。行，好吧，不用。我来孟良，你来焦赞，我来焦赞，好吧？可以啊，打花脸，咱俩出来把这场戏来一遍，来一遍，大伙儿一高兴，好，唱完了，咱们今儿开了箱，明儿我就带着你，咱俩就趟浪水挣钱去了。哎，好，我跟着你，你跟着我啊，跟着我。好，好，来。更起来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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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更起来去
稻谷，北国有个洪阳洞啊，这对对对对对对啊，这首戏是不是很多年没有人唱了？啊，是是，就是因为你们太陈旧了。北国有个洪阳洞，千里迢迢路不通。对呀、啊，元帅三经得一梦，梦见他父老令公，对吗？您会这？您对，我要唱那个，我能上澳大利亚吗？那您澳大利亚怎么唱？就按我这来，机关秘密要谨慎，机关秘密要谨慎。对溜。那我怎么接呀？你侦探北国走一程啊？这里还有侦探呢？你看看，外国人澳大利亚一听，哟西。这是澳大利亚人吗？这是日本人在澳洲长大。哎，嗨，全行。来，我这来。哎，走啊！啊，更起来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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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空嘞矿，一催嘞矿，机关秘密要紧的深，侦探不过走一审。腾提汤啊，大花脸呢？你不要脸呢？什么玩意儿这是？怎么跟老艺术家说话呢？废话，哪儿大花脸这词儿都出来了？那我是谁啊？你是孟良啊？你是谁啊？我是焦赞啊。咱俩到这儿，我是孟良，我是焦赞，这叫报名啊。这到了番邦外国北国呀、啊，啊，人家那儿架着机关枪呢。什么呀？哦，来了两个人呀、啊，一个是孟良，一个是焦赞。好家伙，啊，这到河北了，您说这说这意思、啊、要化名？哦，化名怎么着？就我大花脸，我呢？二花脸呢？哦，二花脸，二花脸，你的、啊、来，这有什么？走啊，杠起来去，杠起来去，杠起来去，攻嘞，逛一切嘞，逛，机关秘密要紧的深，侦探不过走一程啊！大花脸呢？二花脸呢？来的，我的伙计，这什么乱七八糟的？这是、啊、怎么还打嘟噜？还是我二花脸？怎么了？这是咱这地儿离俄罗斯很近，知道吗？哪儿就离俄罗斯？你得让他们听出有方言来，知道吗？啊、来的，我的伙计，哎，打一招呼，外国人一听，哦，这是自己人，啊，这就自己人了。哎呀，来的，我的伙计，嗯，我说什么？你说我早就来了。哎，呵，好家伙，早就来了，行不行？我就听你的呗。要行，咱们就澳大利亚了。啊、肯定去，来吧，走啊！更起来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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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更来逛一切来逛，奇怪秘密要紧的深，侦探不过走一程啊！啊，大花脸呢？二花脸呢？来的，我的伙计，这我怎么听怎么别扭？这句话，快，哎，伙计，我早就来了啊，来了就好。嗯，我来问你，嗯，你是叔爷家的儿子？这不是废话吗？这你看。我是谁家的儿子？我是我爸爸的儿子。说呀，说什么呀？就这句，我是我爸爸的儿子。这不是废话吗？这个废话也得说，这不是咱俩说废话啊，掩人耳目。这还叫掩人耳目？哎，你谁的儿子？我是我爸爸的儿子。那上面站着好多外国兵呢。是吗？哦哟，这两个人是干什么的？这嗨。还是没明白。哎，我就问你是谁家的儿子？我就哎，我是我爸爸的儿子。这么说就对了，就简单。好，来，离这澳大利亚又近了一步啊！哎，我就好好学习，更起来去，更起来去，更起来去，更来逛一切来更，奇怪秘密要紧的深，侦探不过走一程啊啊！大花脸呢？二花脸呢？哎，来的这伙计，伙计，我早就来了。我来问你，你是谁家的儿子？我是我爸爸的儿子，你可愿了意？这不是废话吗？这是我愿意的事儿吗？那我愿意不愿意啊？这不是愿意啊？愿意就说呀。我说什么、你得说我倒认可，还得说认可。那这都是迷惑敌人的话。我拿我爸爸是我儿子迷惑我敌人。哎，外国人纳闷，嚯、哦，这啊，就好。快点快，一会儿澳大利亚机飞了。哎，快来，更起来去，更起来去，更起来去，更来更一切来更，机关秘密要紧的深，侦探不过走一程啊！大花脸呢？二花脸呢？来的我的伙计，伙计我早就来了啊！来了就好，我且问你，你是叔爷家的儿子？我是我爸爸的儿子。你倒怨了咦？某倒认那可呀？把你过继我两天，认可不认可？不认可，这叫占便宜，知道吗？一点都不便宜、啊、怎么就我就过继给你了？那有什么可便宜的呀、啊？
这主要是外国人一听，哦，他是他爸爸，对对对对对对，他爸爸头发都没了，岁数大了。那什么，这外国人太爱掺和事儿了，这就是迷惑爹，这知道吗？我你得把词说顺了 啊。怎么着？哎，你没上过学，学这个事儿 啊？我学了，就是到这我得问你，你把我国际两句给我认过不认过？那我说，你得发自肺腑的啊！哎，谋到认国得不得了啊！我也太贱了吧！我也做戏嘛，哦，就这唱完了，咱们俩就飞了，这就行了，就是人啪，咱们走。好，好，这好，来，走，更起来去，更起来去，更起来去，宫里逛一谁里逛，奇怪秘密要紧的神，侦探不过走一程啊，大花脸呢，二花脸呢，哎，来点我的伙计，伙计我早就来了，哎，我来问你。你是谁家的儿子？我是我爸爸的儿子。你可怨得意？我倒认得可。把你过继我两天，认可不认可？来，快，快，来，来，赶紧，我倒认得可的不得了啊！这还罢了，更去去去去。回来，回来，哪儿的就跑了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什么事？怎么你就跑啊？什么事？怎么了？往下唱啊！往唱什么唱？这戏就到这儿，这都参赛掐成十五分钟，团领导说了十五分钟，多了扣分。不是啊，好了，没事了啊，就掐到这儿了。对对对，那么今天元宵节呢，我们大家先等一会儿啊。不是，这戏就掐到这儿，就到这儿了。哦，再来一遍吧。好什么的都有。不是，你先等一会儿，你先等。机关你别唱啊，换换吧。我来孟良，你来交赞，好吗？来不了。怎么来不了？你那个词儿我不会。哦，我这词儿你不会，你怎么教我来了你？唱啊，还得唱，必须唱啊！那来来，跟我走啊！唱，换了啊！换，走吧！杠起来去，杠起来去，杠起来去，宫里逛一贼里逛，奇怪秘密要紧的神，侦探不，这不是没换吗？这不是？你别张嘴，我先唱。这就是谁嘴快是谁的？没听说。那你得唱，你不唱我就唱了。你看我先唱啊！来，走吧。更起来去，更起来去，宫里逛一贼里逛，机关秘密要紧的神，侦探不过走一程啊！大花脸呢，二花脸，来点我的伙计，什么乱七八糟？又怎么了？这不是还是没换吗？那你谁先说呀？我先说呀。你先说，那你倒说呀！别老抢词儿啊！跟我走啊，走啊！杠起来去，杠起来去，杠起来去，宫里逛一贼里逛，机关秘密要紧的神，侦探不过走一程啊！大花脸呢，二花脸呢，来，这还我来不了，这不灵吧？你看看，嗨，你这不是我的伙计，哎，伙计我早就来了。我来问你，你是谁家的儿子？我是你爷爷的儿子。你倒认可，你是认可的。后来呀，行了，咱别闹得立亚了。嗯，你不跟我趟浪水去了？这没好。哎呀，谢谢于老师啊。您客气。于老师求我好些天要演这个。我怎么那么贱呢？这个是个传统相声。哎，啊，叫《洪阳洞》。是，这段大概得有了这么七八十年了，还不得？哎呦，老相声了。这老相声年头太早了，过去都是在马路上演这个。哦。演一段，观众一乐，就算开始要钱。哎，打零钱用。哎，对对对，挖掘城里拿出来，大伙一听一乐，是不容易。听相声您也不用想的太多。嗯，对我们来说，相声就是个工作，哎，手艺，嗯，养家糊口呗。是，剃头修脚卖菜说相声，上非洲当皇上。哎呦，人这一辈子就是这几十年。嗯，怎么开心怎么快乐就好，这就对了啊。台上这些个您不用往心里去啊。
不用往心里去，台上吗？这都瞎编的。哎，啊，你包括刚才说什么嫂夫人了，他们老爷子了，什么包葱啊，啊，你顶多就是说，现实生活中有个95%，然后、啊、这就不少了，您呢？95%，那就是纯瞎编的。我就怕见他父亲，是吧？我谁也不怕，我就怕见他父亲，因为他父亲在我的节目里边实在是丰富多彩。我爸爸还怕见你呢，得拉倒，谁也别见谁啊！别走动，别来往。老头特别的可爱，是啊。您各位哪位要是有时间，路过大港油田，就能瞧见他们老爷子。对，他们老两口在天津，在天津退休了。是，老头那儿有一个大院子，嗯，挺好，院里有树，夏天坐树底喝茶，是，哎，然后靠着院外边有几间闲房，嗯，后来老头把那房租出去了，挣点零花钱嘛，也挺好，哎，一天到晚的退休费，对，这几间小房一租，那一月还挣几千块钱，挺好嘛，儿子们还孝顺，孩子们都挺好的，嗯，哎，老头老太太足吃足喝，哎，不错，没愁，没事下午睡一觉起来，嗯，就上门口跟这个。租他门脸房的小两口聊会儿天儿，闲聊。这一天就算不错。嗯，你像这日子口，他们那小两口就忙起来了。忙什么呀？哎呀，这个正月十五嘛，过节元宵。哎，他父亲租房这个院子门口三间小闲房，嗯，租给两口子人，嗯，卖元宵。哦，做小生意。做小生意，嗯，打的元宵。什么叫打元宵？现在其实都少。嗯，我们小时候这个特别多。嗯，弄一大笸箩。嗯，提前把那个糖块馅儿弄好，切成方块，嗯，撒上水，搁在那个笸箩里边摇，哦，笸箩里边撒上干面，这么一摇，嗯，一会儿呢，你想那个糖块上沾上水呢，啊，再蘸上那干面，慢慢的就摇圆了，哦，摇来摇去，哎，这叫打元宵，打元宵也叫摇元宵，对，旁边呢，有一炉子做一锅，嗯，这水老开着，做锅干嘛？你要买生的回家也行啊，你要说在这儿给我煮一碗也卖。哦，还有现吃的，就是小两口带着一孩子，这孩子一岁，小孩儿呢，天天跟这儿摇元宵卖也挺好。哦、是、哎，刨去了交他父亲的房钱呢，小两口挣的钱呢，比上班还多，那不错呀、啊。哎，像这日子，这挺好。那真忙着，他父亲也是真疼人呢、啊，是吧？每天下午睡醒一觉4点来钟，啊，他爸爸就打屋出来，哦，还趟着料呢，我爸爸这，上岁数，还没改呢。上岁数腿底不利索 啊，站这儿，这男的屋里屋外忙活，这媳妇儿呢干点轻生活，干嘛呀？就抱着这孩子，哦，抱着孩子跟这摇这笸箩摇元宵，哦，他爸爸就爱站着小媳妇儿跟前儿，啊，你这逗猫呢是怎么？哎呀，累吗？哟，于大爷，啊，不累，嗯，也不易啊，嗯。什么毛病啊？这都是，呵，好家伙，嗯，都出汗了，嗯，管着管不着啊，嗯，还挺白，嗯，看什么呢？这是人家这女的，你要租他房没办法啊，看是，哎，干点小买卖呗，嗯，抱着孩子，一岁的孩子，怀抱呢，他这个日子过得不是特别好，嗯，要是纯买尿包啊，有时候都觉得舍不得，就是尿不湿是吧？给孩子穿一开裆裤，哦。抱着这孩子，还是半拉屁股在胳膊这儿，嗯，摇着元宵，嗯，一岁的孩子，嗯，他有时候大小便还不能自理，他都不知道，孩子不知不觉的呢，嗯，拉出一个小屎蛋来，哦，拉了，小孩一岁就这么点，是，你要说于老师，我你甭待，你说我干嘛呀？哦，嗯。就这么大小屎蛋儿啊！别比划了，他妈抱着他嘛啊，摇着笸箩，嗯，这小屎蛋儿吧噔掉在笸箩里了。嗨，跟那些个什么黑芝麻馅儿啊，什么各种馅儿、啊、混在一起，不好摘这玩意儿。但是也不能说不好摘，嗯，它怎么着，它比那馅儿要大啊，它馅儿它大，它摇出来个儿就大哦，所以这一笸箩里边就这最大，大个儿。哎，大个儿的啊！嗯嗯，哎呀，啊，要他爸爸，给我煮几个吃吧。馋了，煮呗。啊，哎，那个丈夫就过来，拿手在笸箩里这么一掐，啊，端起这么一把来，锅那开着呢，啊，就扔到锅里边下锅了。这里边就那特别大的那大元宵，
捡大的挑，一会儿就熟了、啊、这东西一飘上就熟了。对，拿罩里一捞、嗯、捞到碗里浇一勺热汤、啊、来筷子，爸爸接过来、啊、就别吧唧嘴了。我呀、啊、我来这大个儿的解馋啊，坑啊，这大又小啊，是爸爸拿起来，嗯，哎呀，一咬就咬一半，怎么样？哎呀，怎么呢？巧克力馅的不甜呢，我去你的。这都真事儿，嗯，到我这儿全是真事儿，这都高峰告诉我的啊。怎么那么缺德？你不信问老高去，真的。问什么老高、啊？老高，干嘛还真来？嚯！您来吧，有事儿求证呢，这是。啊，嗯，他爸爸吃元宵巧克力馅对不对？确实不甜。你看看，谁？哪儿就确实不甜？我们仨师兄弟是的。我师傅是侯耀文先生，没错。谦儿的师傅是师傅宽先生，是。老高是范老师的学生，对。范老师是范岛爱，去。别瞎介绍啊！我师傅叫范振玉，翻译过来是范岛爱。哎，这没有，不用翻译，不用翻译叫范岛爱。对，你别跟人掺和啊！他就一个名字，范岛爱。对，哎，是，没你乱不了啊！我师傅叫范振玉先生，范振玉先生，哎，艺术家。哎，三位先生都去世了，多遗憾！哎，我师傅没死啊！哎，您怎么这一句话就说死一个？您这。等于缓过来了。什么叫缓过来就没事？谁的师傅谁了解、啊？您这话有点过分了啊啊！你这话应该下星期再说。好的好的，就活一礼拜呀、啊！啊，今儿礼拜几也不？你着不管、嗯、你别许给他，回来讹你。好，这碰瓷儿来了啊！嗯，挺好。这个哥俩对我来说帮助很大。您客气，在德云社这是擎天博玉柱，架海紫金梁。哎呦，今生今世我是无以为报。那么您打算？若有来生，下辈子我要是当了皇上，嗯，于谦啊。你就是我的大太子，高峰，我呢？你是我的二太子。行了行了，好家伙，拿起来就说啊，这都不像话。是，凭什么你是大太子？对吧，朋友们，没有任何根据啊，往这一站，你大太子，你二太子，凭什么呀？你先等一会儿吧，你是不是脑袋有点乱呢？不，我没乱，人说真真的，你大太子，不哪儿过节喝酒喝多了吧？滴酒不沾，不哪儿，我怎么就不能是大太子啊？矫情，这叫矫情了啊！怎么朋友们，这叫抬杠了。废话，你列出一二三来，你有什么资格当这大太子？这还用当着朋友们面还说什么资格？多新鲜！你说谁不知道？你想，我跟父王合作多少年了？我们。你呀、啊，你纯粹把大伙儿都气乐了。怎么了？咱说的是排行，没说合作，这两码事啊。你排行第二也合作呀？啊，你不说合作也可以啊。你说什么呀？咱就说岁数呗。啊，岁数怎么？我比你长几岁。现在咱们来个大排行，我来大太子，怎么了我？你岁数大，死的还早呢，对不对？你这叫什么话？你说那没有用。我呀，咱按大小个儿吧，大小个儿。我大大小个儿，你先等会儿。我刚才越琢磨越不对啊。咱俩都儿子辈儿了，咱这还争竞什么呢？咱们怎么争？咱也是儿子。你跟他说呀，跟他聊聊。不对了，这哎，姓郭的，哎，喊陛下，陛下，我想毙了你。去，不是我们怎么成儿子了？想当孙子？对了，去，谁想当孙？咱不是哥仨吗？哦，好，平辈儿。你说辈分错了？哎、对，当然。那从条、嗯，下辈子我要是当了皇上，我们于谦就是我的正宫娘娘，好吧？啊，起码这平辈儿。高峰，你是我的西宫娘娘，好吧？这成这不成，怎么了？你看平辈儿什么平辈儿也不，你为什么是正宫呢？你老跟我争竞什么呀？你说这话都废话，一共封咱俩人，不跟你争，跟谁争去？不是你争也没我怎么就不能是正宫呢？我他又来了，人正宫娘娘要求得母仪天下啊！我各位，我这模样我长得不母仪天下吗？我。对不对？这头好几年，他们就都说我母仪天下了。开始，那是讽刺你的。怎么了？母仪天下跟长得像老太太是两回事儿。这谁长相？那位看见了吗？啊，这俩娘们就得要我的命，知道吗？嗨，我跟你那么说，老爷子啊，喊陛下。哎，陛下，平身。哎，好，你我也跪下。您最好，您废了他，您立我。为什么呢？您不知道，他也生不出孩子来。要。
镇的江山呐、啊。就是啊，你生得出孩子来呀、啊？你甭管，我有路子啊、哦。什么叫路子？有路子就好办啊。哎，对对对，找人帮忙去是吧？哎，那是。那那从风啊，哎，那样话，那于谦你是西宫娘娘了。你还换换就好。哎，高峰你是京中第一名气啊、哦。对了，哎。名妓、啊、我下了朝没事找你玩去，你准不去，我给你打个条啊，我不相信你，我让太监替我去，那更没用了，还有路子不行了，这什么说这干嘛，这我是说咱们仨得好啊，怎么能错呀、啊、那就让于老唱个歌吧，啊、嗯、哎你看看，哎呀，既然您强烈要求唱个歌，我多人强烈要求了那您唱一个吧，嗨，不是，我已经发过誓了，学猫叫在台上再也不唱了。要一唱呢？一唱就老骚猫了，咱们说。哎、咱们老宅您那个拿手的那个，对，啊、对对对，咱们唱个老歌吧，经典歌曲。还是假行僧吧，唱几句、哎、好吗？哎，来啊，嗯。我要从南走到北，我还要从白走到黑。我要让人们都看到我，但不知道我是谁。假如你看我有点累，就请你给我倒碗水。假如你已经爱上了我，就请你吻我的嘴。谢谢谢谢谢谢。好，老高唱一句，我也来一句。老高刚才后台，不唱了。嗨，刚才的后台我听他唱来了。我唱的是他唱现代京剧，唱得好。这您听见了？呵，要学那泰山顶上一轻松，我就为练练。真的，一轻松那个高啊！来，对对对，我唱这个。哎，你让大伙儿听听啊，注意听着。哎，等会儿，等会儿。嗯，我给你帮个忙。怎么帮忙？我呀，抻练抻练老高。您打家伙。哎，我唱前半句，你接后边一轻松。高腔给我留着，就让大伙儿瞧瞧您多大能耐。对，您有个要求，你说、哎、您起这调的时候稍微高一点。好的，要不然我唱着憋得慌。你看啊，好，于老师您给指点指点、啊。哎呦，您太客气了，哎，来，我都没听过您唱。要要学呢啊，对，高一点啊。要，等会儿等会儿。嗯，怎么了这是？我们说话的您没听见呢啊？您再说，让您高一点啊。我、哦、还嫌低啊？你起这么低，我唱不上去，费劲呢、啊。要，不再高点。Yeah. 你再高点，哎哎，行，来来，高老师，嗯、哎，就别支持他了。不是，我让他再高点。我知道，我听出来了啊。我劝您一句啊，您说，不能再高，差不多了。后边那还有翻八度呢，那是您的，您得翻上去高八度那个、哎、好。哎、那别说、啊，跟你有关系吗？没，我提醒你。他唱前的，我接后的，这里没有你。我唱不上去，我也站在旁边眉飞色舞的，你就叉叉。这怎么的了？长了一脸没有必要的肉，这什么乱七八糟的？您说什么？我提醒您一下也不好，用不着。大过节的，你今儿十五，知道吗？是过节呀、啊。过节嘛，人唱高点嘛。你这人家不懂艺术，你听着吧。哦、来吧，来来来，高点高、嗯。你瞧，越高要越高越好。要再高点。要再高。要。哎呀嗨、哎！谁踩你肾了似的？你才躺地上了 啊！我不能听你的啊！行行行，嗯，不像话了。你尽你所能。哎，这就凑合，差不多了。学哪？泰山顶上，注意啊！啊，一轻松啊！谢谢。谁跟你握手了你？你讲理，你先伸的手啊！废话，要脸不要脸，还握手呢，跟人家怎么样？我先伸的手，让你别唱了。唱多好啊！好什么？你哪儿？我听见什么了就好啊！我让你听着点，你不听着。是我听着点的，您就是大便干燥的腔，你你净这路语言，你看看。不是，这没根本什么都没听见呢。咱白唱了，咱怎么呢？唱挺好，人都没听见。什么？他没听见啊？他没听见，耳朵震聋了，有点。对，你看看，震耳欲聋嘛，太高了、啊，是不是、啊？这都真的假的？你们俩这个，我们都是戏精。咱们再来一个吧。哎，太棒了！哎、穿林海，跨雪原，气冲霄汉。这回认真听了，是我听来来来，穿，嘿，好地道。林海，嗯，跨雪原，气冲。那恐怖鬼故事那意思，哦那儿了哈、嗯。注意啊，来，霄汉。啊！哎，好，谢谢。
京剧窝子行，哪儿叫京剧窝子？怎么样？您给正式点评点评，我还正式点评点评。我们挺虚心的。哎呀，这是不错啊，是吧？谢谢啊。您这个艺术用一个网络流行词汇可以描述啊？怎么形容？就是蛋疼啊。嗯。什么评语？这都是什么玩意儿？你白兄，看你唱的很好啊，是吧？你唱的又响又不臭。哦，我放屁呢，是吧？什么叫又响又不臭、啊？咱们再唱一个吧。我还上瘾了，我就爱跟您合作。我也是这样的。咱们再来一个，好不好？这破玩意儿上瘾。哎，好好好。哎，来来来，来吧。嚯、哦，都开始了。这是武戏，可能是。哦，来唱吧。哎，好。走。哪出戏？哎呀，走哪儿去我？呀，你早问的，我忘了。您再随便唱一个，我给你编一个啊。哎，可以。《红灯记》哦，狱警传四郎豪迈步出监，出监是我的。我听这腔。这回行，彻底没声了。这回。好鞋。哎呀，谢谢。好鞋不错，鞋不错。谢谢。夫子庙大市场买的，错不了。怎么样吧，这回？这回地道不地道？地道。哎，谢谢您。跟您这么说吧，啊，就您这玩意儿，这儿搁一馒头，连狗都能唱。哎，你们俩等我拿馒头去。回来，回来，回来，回来。绝对是轻视艺术。哪有艺术？您看不起，这是一般人来不了这个。谁都能来，你能来吗？你说这高腔来不了，不出声，谁都能来。您也能来，这太好了。大十五，大伙欢迎，让他来一个。你来这个。你躲开你站这别哆嗦。你说这枪得上火吗？你这玩意儿，你说高腔我不行，这不出声谁还？他老不服。哎，于老师准备好了吗？问你话呢。啊，我回答呀。啊，回答。哎，您这玩意儿还用准备啊？这种态度就好不了。喊嗓子吧。哎。哎呀！你吃了沙崩子了是感觉？听着吧。是个吊门啊。啊。啊、哦，那个你高点不会吗？啊，你这尽你所能吧。你学我对不对？哎，听着吧，倒霉去吧，可以准备啊。一见公子到领间，不由得本宫喜心间，站立宫阿门。哎呀，我太高兴了 ，Please， it's your turn。阿里克那给我再给骂死 ！Don't worry， 太可气了。嗯，哦，来呀，来呀，哎，来来，不是你的意思，以为我真唱不上去呢？是啊，怎么样？哎，我就是真唱不上去。哎哎哎哎、不是搁一馒头狗都能来吗？可能是没有馒头啊。不是谁都行吗？你们这叫缺德，知道吗？怎么缺德了？本身这段调门就高。低的时候还往这么高了唱，那高的时候谁也唱不上去。哎，我可以试试。你行，有型的。你行，你唱前面，我给你接。好，呵，还我起调门哈。你给起高点。好嘞，听着吧。来吧，来啊。一见公主到领间，不由得本宫喜心间，站立宫阿门。真好。你陪我干嘛呀？好高哎，往下唱。哎，你原来是不是在宫里上班？你少来这套，你接着我这唱。来，站立宫阿门，叫小凡上去了。谢谢啊。对，今天算是开箱。哎，来着了，这是每年的头一场演出啊！是了，今儿来这演出的是德云社的部分演员，哎，有了您认识，有了您不熟悉，把他们叫出来，咱们玩会儿啊！好，玩会儿他。咱们打那边重新介绍，高峰高老板，大家好，我的爱徒栾云平，那我徒弟跟我儿子一样啊，烧饼。那我徒弟曹鹤阳，张鹤伦，郎鹤炎，主持人是我师弟侯宝林先生的长子长孙少侯爷侯震。德云社有个小曲儿《大西厢》，咱们给大伙儿唱几句吧，好吗？好。哎，唱一番《云苏调》来。次日清晨，辞别老高命啊！哎哎哎哎哎哎哎！
普救寺僧人都来送行啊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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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办案人等我上了伯龙马呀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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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一心赶考，够奔东京啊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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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走过三里桃花店呐、啊，哎哎哎哎哎哎呀！越过五里杏花营啊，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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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！桃花店前出美酒啊，哎哎哎哎哎哎哎呀！杏花坡前女儿花容啊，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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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花美酒美，留也留不住啊，哎哎哎哎哎哎呀！十里亭坐定了崔莺莺啊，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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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好难唱的，这叫西厢记啊，哎哎哎哎哎愿诸位阖家欢乐，福寿康宁啊！哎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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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！今晚的演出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这世界很酷。